一看，围观群众全都大棉袄加身，唯独拍戏的露丝只能用薄纱裙遇冷，关键是还能面不改色。不得不说，明星的高薪也不是谁都能赚的。这不，前一秒赵丽颖深夜还穿着短袖，下一秒导演喊咔后，助理赶紧递上大棉袄。而此时的赵丽颖明显因癌冻已经感冒咳嗽了。还有张译在拍摄《攀登者》时，零下10几度的雪地还要光脚拍戏，镜头拉近，双脚都已冻得通红。本以为朱一龙的无限深度是在夏天拍摄，直到看见拍摄结束后身旁军大衣，加上工作人员递来的热水，才知这竟是冬天。而至那些不知名的演员或者是替身原因，更是心酸。毕竟，即便他们付出再多，收到的回报却少之又少。